外形尺寸。齿轮胚等中间有孔的断件，敦粗后还要冲孔。冲子找正，试冲后放些镁粉是为了方便取出冲头。在压力下，冲头击入胚料，将中心金属挤向四周而形成孔。由于不可能一次冲透，通常冲到3/4时翻转胚料，从另一面冲掉孔底连皮，得到通孔。对具有较大孔的环形断件，不能用冲头一次直接冲出，就要再加上扩孔工序。这是使用马杠进行扩孔。孔壁在锤头与心轴之间受压减薄，环形件的直径则加大。扩孔后，再用胎模和冲头整净，这样断件就完成了。由此可见，锻造冲孔与切削加工做孔原理上是不同的。它并不全部去除孔内金属，而只是利用金属塑性，使它们在压力下按需要重新分布。这对提高材料利用率是很有好处的。